300块过来一个空调，然后还有一个冰柜哦，空调就不拆了哦，上次拆了亏本了。然后我们今天把这个冰柜拆了哦，看这个冰柜能值多少钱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冰柜拆了哦，看我能赚多少。给你们说一下这个压缩机哦，一般这个压缩机这里会凹进去的话，基本上都是铝线的哦。这里面有一层铝哦，我们现在把这个铝拆出来，一会儿称一下，看有多重。来看一下这个冰柜，这个管子都是铝的哦，就拆了这么一点点头哦。我们现在去称一下，看我赚了还是亏了。这个压缩机是铝线穿的哦，就和那个铁一起称，铁刚好有40斤哦。再称一下铝有多重，铝有4斤哦，要扣掉1斤杂质哦，就只剩3斤了哦。然后这里一点点那个头哦，可能5块钱都不到哦。你们说我赚了多少啊？关注我，每天带你了解废品人生。